今天吃一个黑虎虾的拼盘。今天吃拼盘。红魔虾的拼盘。
今天吃一个酱拌拼盘，红魔虾。今天吃扇贝和海螺。今天吃马耳朵和扇贝的组合。今天扇贝小。
海鲜拼盘。今天吃五谷鸡爪和虾仁蟹棒的拼盘。五谷鸡爪是2斤。
今天吃个9宫格。夹馅虾，这一盒里是10个。
今天吃一个红彤彤的拼盘。这是开背生呛虾。姐妹们有没有没试过生呛的？
今天吃2罐无皮虾。这2罐都是甜辣的。酱辣蟹。